这个西瓜苗已经出芽很久了，但是现在它的这个叶子有点黄，可能是没有给它及时上盆，这个小盆已经限制它生长了。所以为了让它长得更快，现在就来给它上盆吧。现在西瓜都上市了，我的西瓜苗才这么一点点大，落后了，落后了。这个西瓜它虽然是这个浅根系的植物，但是它非常的喜肥，所以我们的这个盆当然是选的越大它长得就会越好，因为这个土多的话营养就比较的充足，所以我就用这一个种植袋来种这个三颗西瓜。然后就是这个土壤，这个西瓜它喜欢这种透气排水性好的肥沃的土壤，千万不要用那种已经是种过其他植物的这个土来种这个西瓜，否则这个西瓜它就长不好。我就用自己配置的这个蔬果土来种，底下我已经加了一点，然后再给它加两包底肥下去，因为它是非常非常非常喜肥的哦。再继续加土，再把这个西瓜种进来。这个西瓜这么黄，就是缺肥导致的，所以都要及时给它上盆。你看这个根长得还是不错的。继续加土，这个种植袋它很深，我就不给它加满了，加了这么多就差不多，然后把它搬到蔬果区去。我就把它们放在这里，然后再给它们浇一下这个定根水。